成語1至10。一目十行，指閱讀速度很快，一眼就能看10行。二話不說指不說任何別的話，形容態度爽快、果斷，立即行動而不猶豫。三言兩語指幾句話，形容言語簡潔扼要。四通八達指四面八方都有路可通，形容交通極便利。五體投地指佛教徒最恭敬的行禮方式，兩爪兩膝頭着地，現多用來比喻對人佩服到極點。六親不認指形容人不通人情，不留情面，對親屬都不顧。七竅生煙指形容氣憤或焦急到極點。八面玲瓏指為人處事圓滑，面面俱到，能應付各種複雜的關係。九牛一毛指許多牛身上的一根毛，比喻極大數量中的一小部分，微不足道。十全十美指十分完美，毫無缺陷。小朋友，我們一起努力，學習更多。再見。